继续关心明年咱的总统大选，中选会登记的日子要到啊，那白合即马也无结果。民众党的柯文哲有讲，这2天必须爱解决。伊嘛讲，伊后一届和国民党主席朱立伦协商的时，伊希望邀请表态支持全民调的前总统马英九做见证。也若朱立伦和侯友宜伫昨昏拢表示出善意，讲会积极协商。另外，民进党的赖清德是批评那白合根本拢是为着政党的利益。也若鸿海创办人郭台铭的联署敢有通过，中选会按算伫今仔日会对外公告。到南投朱南江参拜，民众党柯文哲继续布局中台湾陆战，也毋过那白合继续卡关。柯文哲讲，除了总统人选也有争执，伫联合政府部分已经有真侪共识，强调要合作要爱伫最近南北会谈，所以支持全民调的马前总统当在见证。不能再拖了，大概这个就是这1-2天内要把它解决掉。下一次如果跟朱立伦主席再见面哦，我也希望就是公开透明，让媒体都知道。当然我们也会偶尔邀请这个马前总统来当一个见证人。国民党侯友宜出席新住民挺侯后援会，争取新住民支持。也毋过大选登记期限挖紧，当初那赢全民调第3是侯瓜皮，瓜侯配对赖萧皮民调占6成，政党支持度占4成。还在协商，协商没有中断。我们原来的对比互比是党内，那这一次是第1次跨党派，那还有一个就是占比应该多少，正在讨论当中。国民党已经拿出最大的诚意善意，也希望能够让柯主席能够更积极的加入这样一个团队的行列里面，无放弃那白合，话也无讲死。国民党也公布关键15召开中常会，配合那白协商，然后召开更加留落合作想的空间。民众党赖清德是佮甲港澳区当值立委参选人佮加入合体，共同有关城市。也毋过也将炮火向准柯文哲批评，甲李宣教同齐，也互相就当选根本啉毒酒击垮。李全教是被司法扫地出门的人呐，他也是台湾地方自治史上唯一涉及双重贿选的人。柯文哲主席他的基层薄弱，但是也不应该为了选举沦落至此啊！赖清德也佮口说，那白合只是为政党利益，人民被接受。另外，鸿海创办人郭台铭敢是会联署过关，中选会则是会公告结果。记者综合报道。